邪修被骂上热搜真不冤。小吃摊酱香饼敢卖15一份，15块钱自己做一家人能吃到撑。蠢货，把眼珠子镶在视频里，跟着老祖走邪路，1分钟让你实现酱香自由。准备1勺豆瓣酱，1勺黄豆酱，1勺番茄酱，1勺蚝油，1勺白糖，1勺13香，半碗淀粉水搅拌均匀，油热炒香，蒜末倒入调好的料汁熬至浓稠。去年吃剩的手抓饼放入空气炸锅180度烤10分钟，烤好的饼刷上酱料再烤3分钟。我就问你还有谁？饼皮酥脆，酱香冲鼻，成本不到3块，碾压小吃摊，瞪我干啥？快让舔狗去做！